OK，Hi，大家好。像我在 announcement 那边写了的这样啊，OK，因为今天是元宵节呢，有一些学生可能也是会吃晚餐啊什么的。然后我在那个 notice 上边就是做了一个通告，对吗？如果呢你今天没有看的话，或者是你去上课的话，不要紧，OK，在星期日之前呢，就是28号，28号那一天之前呢，你要看完那个 video，就是给你一个星期六、星期日啦，2天的时间。看完那个 video，做你的 classwork，然后交上来就可以了。OK，所以我给你时间，你可以自己安排一下，大家。OK，大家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接下去，我会接下去这个第三课，form four 第三课啊。OK，这一个recording 呢，我会这样做先。OK，这一个 video 我会录啊，我会解释关于它的。这几题啦哈，怎样做？然后你先去做，OK？做好过后，我会安排一段时间给你做。然后下一个 video 我跟你讨论它的答案，OK？所以我知道这一课呢可能会有一些问题的，你可以问我那些问题，你可以在 classroom 问我问题，或者是你把问题写下来呀。如果你要当面问我的话，下一个星期你可以再问我，OK？或者是你可以 WhatsApp 我。好，大家，所以上一堂课呢，我们到这一个第。二题了，对吗？我们要看这一个 statement 是不是对还是错。那本呀答案啊，我们也学了什么东西是本呀答案 statement，什么东西不是？是 statement 的是你可以回答到，就是你可以问自己，哎，这一句对不对呀？你回答到对或者是不对，这都是 statement 啊。但是它根本不是一个可以回答对不对的，那就 not a statement 了，不干本呀答案了，好像哇，你很多钱了。对还是不对啊？这一句，那你懂对不对啊？那个就不是 statement 了。OK，我给你一些笔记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看第三题，现在哈，有时呢，他考试会讲，他要我们 OK construct 自己写出或者是做出一个对或者是一个错的 statement，看到吗？本呀单本啊，还要你 be now 哦，你自己做出来，然后呢，再做一个错的啊。考试可能还会叫你做其中一个啦，做一个对或者是做一个错，这个是还讲要一个对一个错啊，这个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所以看一下一个例子啦。第一个床多那一点，OK，这一个啊，所以这个第一，它的床多它给我们的几个符号呢，就是九啊、零啊、大过，然后减还有一啊，基本上哦，我们把它换位就可以了。你看 true 的那个，你可以不用写到那么的长了哈，你写。T 还是 F 啊就好了啦，你喜欢啊？OK，说、so, 对的那一个呢，九减一大过零，对咯。九减一是八嘛，八大过零，对咯。错的那个你给它倒转回来啦，如果是大小的话，不是这样吧？哦，对吗？所、so, 以这个没有问题哦，你要用它给的符号做一个对的，还有一个错的出来。OK，这个等下我会跟你分享那个答案啊，然后呢，你再给我你的，如果你的答案跟我的有一点不一样，可是你觉得你做的也可以，这个有可能啊，真的有可能。OK，这样的话你可以跟我分享，你可以问我一下，我会回复你的。OK，这个 C 我要再声明一下，你记不记得这个符号啊？这个是什么啊？这个是重叠到的东西啊。OK，重叠到的啊，它叫 persilangan intersection。OK，intersection。啊，有重叠到的，就是有两者都有的。比如说哈，我会讲。这一个跟这一个，我直接跟你讲啊，这一题啊，这一个重叠，这一个会等于这一个是对的，这两组咯，你看到吗？你可以抄这一题了哈，或者是你可以听，等下你再 try 做，这个跟这一组的重叠，零跟十哦，是吗？等于十罢了咯，因为他们一样的地方是十，啊，OK 啊，recording 呢，如果你要抄，你要 pause。知道吗？OK，因为我会比较快，OK，所以等下你 try 这个第三题，我会跟你分享答案啊。然后刚才那个是对的，你要做一个错的哈，错的你这样倒成一个井。OK，接着另外一种题目了，现在 OK，其实也是差不多一样，只是另外不是另外另外一个概念了哈，算是。他会叫我们填什么全部，或者是 sebilangan 一部分啊，有时很容易，有时很难呐。讲真这一个，OK。OK，这一个啊，全部你就要填什么啊？Sebilangan 是一部分，可以自己写下来啊。如果你马来文你不懂，英文很简单，all 或者是 some。OK，
什么意思呢？什么时候用呢？这个 all 或者是 some 啊 ？OK， OK， 我们要这样，哎呀，哎呀 ，OK， 他说，你看那些例子啊，我们看他的穿搭啊，他叫我们把它变成一个 true statement， 我们要把它变成一个对的，对的，你要写对的下去，这个很容易的。如果他叫你写别，把它变成一个错的 statement 啊，等于答案包数 false statement。这样你就填错的下去就对了。OK， 比如说他讲圆形有弯啊，棱角啊 ，curve 是弯，所有的圆形都有弯的吗？对不对？圆形是长这样的吗？啊，如果你填一部分的圆形有弯的线，这样就错了啦，因为全部圆形都有弯的线，对吗 ？OK， 第二个例子啊，圆形有三 cm 的半径。是全部圆形都是三 cm 半径吗？不是吗？圆形可以有二 cm 啊、三 cm 啊、三点五 cm 都可以啊，对不对？四 cm、五 cm、六 cm 都可以吗？所以我们可以讲哦，只有一部分的圆形是三 cm 的半径，这样你理解哦，对吗？啊，所以基本上全部是每一个都要这样啊，你才用全部啊。sebilangan 一部分就是可能有一些啊，有好几个这样咯，所以你要填对的下去。OK， 所以这一种情况呢，你要做什么呢？我跟你讲啊，其实你真正要做，你学会了过后，你真正要做的就是你要看题目，因为有可能他叫你填这两个字，不过还要你写成错的，你理解我讲吗？啊 ，OK。然后呢，第五题，等下你也可以做先 ，OK， 因为也是什么跟舍比郎案来的，第五、第六题我都会讲了先 ，OK， 什么跟舍比郎案还要怎样呢？其实这一个也是很直接，你只要看哦，你只要看。他对不对罢了啦，他讲全部这个还用什么啊 ？All 啊 ，images of reflection，OK，、okay? 反射的那个 image 哦，将会被反射去右边，对吗？是不是全部都反射去右边？不是啊，错啊，因为从右边就会反射来左边吗？从左边就反射去右边哦，不是全部都一定反去右边，你明白吗？啊 ，OK， 第二题啊，你看第二个例子啦，例子 ，sebilangan，OK，、okay, 有一些。Number genap 是双数，我讲了啊，这一课呢，你对这些字的那一个知识很重要啊。OK， 啊，其实很简单哦，讲全部什么，不是数学来的哦，大家都讲这一课不是数学来的。不过这一课呢，难度在哪里啊？你要记得以前的那些概念，好像双数叫什么，单数叫什么？他讲全部双数都可啊 ，genap even numbers 都可以被删除。哎，这个是错的、啊，这个叫好笑的。Number genap even numbers， 对咯，全部双数可以被删除到完。哎，这个错了，给这个要改一下，这是错的。No， 他叫我们看对还是错吧 ？False 啊，这个是错的啊。OK， 所以你看了，有一些是对，有些是错的。比如说 ，OK， 这一个，刚才我看到一个 ，OK， 这个 B 啊，全部 pentagon 是五角形 ，OK， 全部五角形呢？他们的里面的角度啊，都是108。哎，不是，他讲一些五角形，它里面的角度是108。你记得讲算吗 ？n 减二乘百八了除 n， 说五角形就是啊，五减二。其实这个为什么我一看我就知道它是对还是错？因为哈、哦，哎，除五啊，因为我们已经熟了的，其实你应该要熟了的 ，OK？ 所以你按考格德按出来一下，你可以跟着我一起试，是不是108？这个代表哈、哦。那五角形啊，如果它是五角形，不是这样画。如果它是完美的五角形啊，哦，平均的五角形啊，它每一个角都是108，哦。你听到我该讲吗？我讲，如果它是一个平均的五角形，如果它不是嘞 ，OK， 基本上是这样拿、啊。所以它讲一些五角形里面的角度是108，对，这个是对的 ，Bernard，OK，Bernard。True， 你明白讲过吗？因为他讲一些吗？啊，不是全部，他讲全部就错了啦。因为有一些五角形怎样啊？有的五角形可能长这样了。哎，啊，看到我讲过吗？你明白讲过吗？这样的话肯定不是全部108了咯。啊，所以只有一些五角形里面是108，所以这一个句子是对的。这样你理解啊 ？OK， 所以要理解那个什么跟 sebilangan 的概念。OK，all、okay? 跟 some 的概念。OK， 接着，你去做先 ，OK？ 所以这个345啊，很简短吧？你哎啊二啊345，你去做先 ，OK？
啊，我们短一点那个 video， 不要一下子讲长啊。OK， 好。